一辆国光客运下午行经台北市松山机场的时候，不明原因突然自撞路边的石墩护栏，传出了巨响，也吓坏旁边的路人。从画面中可以看到，现场是一片狼藉，石墩车头全毁。警消获报后赶到现场，将受伤的驾驶和一名女乘客送医治疗。下午两点左右，这辆国光客运1841路线的公车，因为不明原因是撞上了敦化北路民航局前的喷水池人行道。当时车上就是一名驾驶以及一名的乘客，总共有两人。驾驶腹部疼痛，乘客的右手肘轻微的擦伤，两人都送医。驾驶的酒测值为零，肇事的原因还要进一步厘清。